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一凡。今天呢，我们来保养一只全木原厂状态的出厂的一个港装乐都。其实也不能说港装了，是瑞士牌子，不过呢是香港人组装。这里这个机芯呢，拆解下来真的是非常的困难，真的，因为由于它是全新的，我为了把它无痕拆下来啊，我有很多地方我要避嫌啊，我要注意，所以就导致这个拆的过程中非常的慢啊，还好呢，没有留下什么痕迹。唯一失败的就是有2颗螺丝呢，实在是拧花了，没有办法了，这个真的太难拧了，原厂装的真的很紧。如果是经过某个地摊师傅之手，肯定是有痕迹的。如果是经过一些稍微专业点的，也没有那么新的，只有原厂才有。现在我来看一下拧花的是哪2个螺丝啊？这个是发条夹板的一个螺丝，左边这个是发条夹板的这个螺丝。这个螺丝拧花的原因就是因为我这个镊子尺寸不够厚，厚度不够啊。但是呢，我又不能用更大尺寸的，因为它那个直径又太大了，所以就导致我把它拧花了。你看这两边这个有痕迹啊，你看这2天已经有点掀起来了。虽然说肉眼看不见大体都还好，但是呢，我觉得想要真正做到无痕的话，我的路还有很长啊。这个就是刚才那个拉档螺丝，这个拉档那里盖住的螺丝。这个螺丝我也是没有办法，使用的是小尺寸一点的。后来的话发现实在不行了，已经拧花了一次之后呢，我又用大螺丝去拧了一遍，大螺丝刀去拧了一遍，最后才把它拧出来。这些地方哪怕再注意都好，它都是有掀起的，这个是真的很难避免的，只能用无痕螺丝刀。你看，哎，其他螺丝还好。这个状态的机芯非常好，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是发条盒夹板啊，你看这些都有打磨的，这个非常的精细，这是一个精磨的282-1啊，杠一，我有点沉默了，282-1我还真第一次见啊，你看完美打磨，真的很完美。拆盘脚的时候我也是很费劲儿啊，最后实在不行了，用那个垫片儿，呢？用这个垫片啊，用这个垫片垫着，用一把大的这个起子，就轻轻的一掰就撬下来了。这个盘脚没任何损坏啊，这个盘脚可以，这个盘脚没有任何损坏。这盘脚我不知道为什么是发黑的，你看没损坏啊，这边也没有损坏，都不错。还有这自动坨这里是满雕花，中间有抛光啊，真棒，这个真棒，真的棒。这个说实话，真是小心翼翼啊！我每个动作都小心翼翼。我现在门都不敢开，我生怕它受潮了，知道吗？这个表来的时候呢，被一个不太专业的师傅挑了一下摆轮啊。我看了一下这个它主要碰到的一个地方啊，其实问题不大，还好问题不大，还好啊，都还好。还好它这个质量，日式早期这个质量也够硬。你看，就是这里，就这些地方都没有调度，也没有痕迹。284-1，还好啊，都还好。因为没办法，这个表他当时说呢，那个人说他不走，然后不走的话，那我肯定想检查一下摆轮嘛，看这摆轮有没有问题嘛，对吧？因为如果是轴坏了什么的，那就太难受了。所以说后来我就让他检查一下，我就说你有没有吹灰球之类的，让他这样对着这个摆轮啊吹一下就可以了。我说不要碰它啊，就吹一下就可以了。结果呢，他真的用那个镊子去碰，不过他用的是那种比较钝的镊子，没有这么尖啊，比较钝的，所以呢，他这个受力面积加大了一点，不然的话这可能就有划痕了。这个我现在吃完饭之后马上就给它清洗保养。由于自动坨已经有点发绿了，这个表有点进水啊，这个表有点进水，这表有点进水，不然的话，对吧？都发绿了，先拿去泡了，这个准备扔进超声波了。来，兄弟，
你看啊，你看这个品相，你看这个品相啊，你仔细看，好好看，好不好？看清楚了啊，看清楚了，好不好？那看仔细了啊。你看这个品相，好好看，可仔细看啊！你看这个啊，这样的品相，我问你上哪儿找啊你啊？我问你上哪儿找，兄弟？看到没有？兄弟，这个品相你上哪儿找啊？我问你，上哪儿找呢？在抛光这个螺丝啊，这个螺丝是刚才展示的2颗已经有痕迹的螺丝，我想要把它尽量翻新到翻新一点点，让它不要那么难看啊。这个步骤的话，我建议大家先买一个这样的4方墩儿啊，然后的话呢，在它相应的孔位啊，最好就是尽可能小的，在它这个孔位这里找到它适合的孔位放着，然后呢，我们拿出一张这个纸。这种打印机那种纸啊，刚刚好的，涂上一点膏之后呢，就这样平推。你看现在的话，效果很显著。我们现在接着推就可以了。右边是杨永信正在忙啊，所以说有点吵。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如何啊？起码就是翘起来的部分没有了啊，现在光滑了，相当光滑。现在看一下效果，这个感觉还不错哈。但是呢，伤痕终究是还是留有的啊，这个真的没办法了，只能够尽量将它补一下。还可以吧，反正这个是纸张擦出来的，然后我们再过一遍汽油就可以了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一凡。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些轮系之类的都已经清洗干净了啊，该清洗的都已经清洗干净了，非常的干净整洁。最少的话是我尽力了，好吧，我真的尽力了。为了这个最完美的机型，对吧？给予最完美的呵护。这个生锈了，我没有配件了，实在没辙。然后的话，发条在这里。还有一点就是没跟大家说清楚啊，就是刚才我们打磨的这几个螺丝啊，像这种打磨过的螺丝哈，它是有一些是被抛掉镀层的了。如果说是被抛掉镀层的话呢，就更加需要注意了。千万不能用手啊，用手就用皮肤去碰啊，千万不可以，有没有汗都不可以，会生锈的。尽量要用，一定要用指套，跟你讲，一定要用指套，要么除非你就直接镊子跟起子接触，不然的话呢，总之你就千万不要用皮肤接触就行了，不然就会生锈。现在我们做了油膜，
这个是自动轮的油膜，准备拿它出来，因为已经泡了很久了，应该也够了。然后还有一个擒纵的油膜，再做一下。发条盒啊，发条盒。OK，点油。这种是8300专用防滑油，如果用8200的话呢，太滑了，它会抓不住边儿的，所以说要用8300稠一点。这个是做好油膜的自动轮，这自动轮呢可以看得出来是有油在上面的，然后以及这个擒纵轮它也是做好油膜的，因为擒纵轮要全部细点一遍实在太难了，但是直接做油膜的话方便快捷而且标准，质量都可以不控制。另外的话就是这个，由于我们这没有黄铜金座啊，咱们直接用这个压着先来装。如果到时候要装后面的零件的话，我们再去把这个去掉，然后再想另外的办法。这个可算是保养完了，天亮帮它天黑啊。品相很好的一块224，这个是刚刚抛亮的那个螺丝啊。真哈拉少，赶紧装上，待会儿有灰尘了。啊，你看，就是现在这个情况，你看，就是有点少了，没原来那么多了。时针其实这些指针还好啊，就是有点少了。这个是分针的末尾，就分针末尾看着其实还好。我跟你讲啊，我可没有虐待这些指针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指针用了那个720清洗剂之后啊，120清洗剂之后就变得非常他妈的脏，非常他妈的脏，就是这个东西。就是这个东西，我对准的时候，我不是要这样，我不是要这样压针嘛？结果我一压了之后，我一松开，我一放看，哎，他妈的怎么就成这个鸟样了？所以说我当时就害怕极了。但是我后来才发现，哎，没办法，根本就挽救不了啊。现在成这个鸟样了，哎，你看，在中间啊，这在中间压的地方呢，被压掉了。然后的话，其他地方都还好，就比如说针尖啊、针根儿这些地方都可以。我可是没有，我用镊子的时候，我可是确保没有打滑啊，没有损伤它的抛光面啊。你看，现在就有点可惜，中间那一节没了。哎呀，真好看，筋膜224。乐都啊，乐都黄铜机芯儿，小电视，现在是上满发条状态，真哈拉少啊！看看百伦处理的咋样吧。我就问你这功夫修的行不行？无痕啊！其实只肉眼看不出来，还是有一点点。我的任务完成了啊！
好 low 的就好了。这个已经保养好了啊，整体品相非常棒。在这里呢，跟大家宣布个事儿啊，这里我失误了，这个指针这里我失误了，这个指针这里我失误了。可以看到这个黑色的油漆啊，这里啊短了，变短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变短，这里变滑了，是因为啊，我不知道这个油漆它是很脆弱的，利用这个东西压针的时候，对吧？我没想到这个东西啊，它这个嘴啊是塑料的，竟然也会把这个油漆给弄掉，哎，真是后悔了。你看现在的话就有点影响外观，有点影响外观。就变成这样了。人家本来是一条黑线，非常完美的。哎呦我的天呐，现在变成短了，你看到没有？时针这里短，分针这里也是。这角度不是很好看出来啊。这个就是在这里，你看到没有？短了。这些黑色的变花了，变模糊了，被我弄掉漆了。哎呀，真是罪过。然后的话，这个 logo 什么都没问题。这个秒针我尽力了，擦不掉。然后就是日历。总结一下吧，这块表呢，共计拧坏2颗螺丝，有点儿有点难受伤心。虽然说后来补救了呢，但是也的确是失误。还有这种以后啊，如果说再遇到这种有油漆的这种针啊，要么就从指针的这个两边避开它中间那个油漆装针儿，要么就用这种垫子去再垫一层，而且一定要垂直压，记得没有？要垂直压，记得没有？垂直压，不能够有半点旋转，垂直压。我这个可能精度太差了，你看到没有？这样按下去啊，这样按下去的情况呢，我有可能这个手啊在这里左右转了一下啊，它可能就骗了一些角度，然后呢就把这个漆给蹭掉了，真是心疼啊！你看它这个表链这么好。我操，这个真的，说实话，这个肯定是品相最好的一块乐度小电视了，还是精磨机芯。我现在越来越后悔呀，真的。可是给师傅我真的给不起，要给师傅的话，我又得花三四百、四五百，那真的是太给不起了。贫穷驱使着我们前进，大家记住了啊，这是我血的教训啊！来给大家证明，来，在某些角度上的话，其实这个乐度真的很好看，再加上这几年这个小电视流行了，小电视造型流行了，这个戴在手上也是非常的不错的。最后来上手展示一遍啊，很舒适，非常舒适，真棒。